最新的天气信息，赶快把时间交给于如。首先，先来关心这个天兔台风，来看看这警报单。现在是发布海上警报，而且从原本巴士海峡扩到了台湾海峡的南部以及东沙岛，都是海上警报的范围。至于大家关心的陆警，现在气象署预估就是在下午5点半的时候会发布陆警，而陆警的范围预估第一报就是在恒春半岛的部分要特别注意，而它现在就是在鹅銮鼻南东方510公里的海面上，所以离恒春半岛真的是蛮近的，而它速度现在也不慢，时速17公里，西北转北北西的方向来前进。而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现在每秒来到了45公尺，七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是150公里。而这近中心最大风速来到每秒45公尺，其实已经快到中台上线，而且不排除它现在有可能在持续增强。而接下来就来看看它的路径图，虽然它有可能继续增强，但是幸好是它的中心即将要登陆吕宋岛，登陆吕宋岛陆地，其实它的暴风圈就会受到陆地影响，受到破坏。而下半天它到了巴士海峡的时候，巴士海峡其实所处环境是不利于它的发展，所以它强度有可能会持续减弱。所以在接近我们的时候，虽然预估还是中台，但不排除会是中台的下限。但不管如何，对我们还是有影响。它接下来就会到台湾的东南部的近海，而暴风圈预估在明天中午的时候会出陆，而不排除明天深夜的时候，中心会非常接近这个台湾南端的陆地，所以中心不排除会掠过恒春半岛。有没有可能成为睽违57年以来11月中心登陆台湾的台风呢？也会持续带您关注。而且要注意的是，我们提到它像小钢炮一样，所以它的环流很小，所以暴风圈通过的地方风雨会非常有感。从这样的路径跟速度来看，今天晚上其实外有环流，花东、恒春半岛以及南部山区就有一些降雨了。而周5、周6是最接近的时间点，尤其是明天下半天到深夜，恒春半岛、台东、兰屿都要严防这个强风豪雨，一定要特别注意，而且不排除会有12级以上的强风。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持续带您关心这样的路径对我们会造成怎么样的影响，也要请您持续的关注。最后来关心的是各地的温度。首先是北台湾的部分，基隆、台北、新北24度到31度，桃园、新竹23度到30度。至于在中台湾有机会看到阳光露脸，高温29、30度。至于南台湾的部分，高温甚至有机会来到30、31度，而高雄、屏东降雨几率20%。而东半部的宜兰、花莲、台东降雨几率偏高50%，尤其越晚雨会越明显。而在离岛的澎湖、金门、连江降雨几率30%，温度21到23度。以上这一节的午间气象。